支持早疗做公益，满1000元还有公益摇滚席哦。早疗协会幸运地受邀台湾大哥大2023年日月潭花火音乐会真 AI 湛然爱独家公益伙伴。我们来到风光秀丽的日月潭与大家相聚，感谢南投店家和松咖啡的乐捐公益好咖，新竹米乐米粉爱心价赞助米粉杯，以及台哥大主办方赞助50席公益摇滚席，满满的礼物回馈给行动支持早疗的大家。透过照片，我们看到支持早疗可以不分年龄、身份，用生命疗愈生命的精神在日月潭完整的展现出来。被疗愈的不仅是早疗漫飞家庭，现场的每一位服务伙伴也同样感受到捐款者期盼孩子能变得更好的疗愈力量。在这个璀璨的夜晚，感受到了触及内心的幸福，这是无法用言语来形容的。无论是南投和松咖啡、新竹米乐米粉、台湾大哥大以及到场支持的每一份力量，你们的支持让我们能够持续的深耕早疗服务。这次的日月潭花火公益音乐会是一个精彩的篇章，也是一个持续的承诺。我们带着爱和感恩继续为早疗的使命而努力，愿爱与关怀永远伴随着我们。